2000块钱的4K 钥匙是，3000多块钱的4K 钥匙是，4000多块钱的4K 钥匙是，我都没用过，但是现在我不是很推荐。关键是现在挣钱没那么容易，要不就好一点，要不就紧一点。这个视频和大家聊聊 PS5 的显示器，618快到了，很多人让我推荐一下，但是咱不能胡乱推荐。这个视频中出现的所有显示器仅供参考，我一个都没用过。我们以这位同学他给我发的私信作为开场，他有一个 2K 分辨率的144的24寸的显示器，他想换一个 4K 60帧的显示器，27英寸的。他问我升级之后这个观感大不大，那我直接说第一条结论，如果你现在有一个27英寸的 2K 显示器，那就先用着。如果你有一个23到27英寸的 1080p 显示器，能用也先用着。那如果说你想买一个 1080p 的分辨率的显示器，我不推荐。如果说你现在没有显示器，预算又不高，只有1800块钱，那我推荐你买一个1000块钱左右的，品牌售后还好一点的 2K 分辨率的144赫兹的显示器。具体品牌我就不说了。下面说第二个观点，就是大家都关心的 4K144。现在是2023年的5月底，4K144 的显示器相对去年来说已经很便宜了，2000多块钱的，3000左右的，很多很多，但是我仍然不推荐，我感觉还不是时候。虽然我们用过这么高规格的显示器，它肯定会在你看不见的地方缩水或者减料，因为一分钱一分货是亘古不变的道理。那我推荐什么呢？我刚才说了一个，如果预算不高，1800块钱买27英寸2K144 的显示器，这是一个非常完美的组合。至于说品牌，有的贵一些，有的便宜一些，有的售后好一些，做工好一些就贵一些，有的售后差一些，做工差一些，或者显示效果差一些，那它就便宜一些。你不可能花一个特别便宜的价格买一个特别好的东西，不要存在这种幻想。那为什么推荐这个组合呢？因为 PS5 它的原生分辨率大部分还都是 2K 的，虽然它支持 4K144 或者 4K60， 它是优化上去的，所以说就算你买一个 2K 的显示器玩 PS5 问题不大。如果有高刷那就更好了，因为现在 2K 的高刷已经很普及了，价格到了1000元左右。如果你有这个规格显示器，可以先这么着先用着。就拿刚才那个同学来说，他从23寸的 2K144 换成27英寸的 4K60， 屏幕变大了，分辨率也变大了，他所看到的这个细腻程度应该是差不多，只不过是变得更大一些，但是他损失了高刷。比如在 COD19 或者你玩电脑游戏这种网游的时候，这个高刷比多大那么几英寸我感觉更重要。最关键是你不需要花钱，现在挣钱都那么难，能用就先用着，是有提高，提高不会那么大。那怎么才能提高那么大呢？下面给大家两个建议，一个是换成75英寸或者85英寸的大电视，索尼家的也好或者别人家的也好。我看了一下，索尼的这个75英寸的是8700块钱，我没用过，只作为参考。那这个75英寸的 4K 的120赫兹的大电视往那一放，接上 PS5 那是很爽的。我知道很多同学可能会说，那这个尺寸的别的品牌的可能也就3000块钱或者4000块钱，那行不行啊？我不知道，价格差两倍它的效果有没有差两倍我也不知道，看你预算，看你对品牌的认知，自己去选，选一个便宜的自己喜欢牌子的，差点的也能接受，每个人是不一样的。有的人喜欢多花点钱买一个好的，买一个舒心的，当然了买便宜了人家也会舒心，虽然效果差点但是能看，关键是便宜，每个人的取舍是不一样的。另外一个要推荐呢，是 LG 的有一款 C2， 现在都变 C3 了，现在价格是7999，是8000块钱，42寸的，它也是电视，如果玩 PS5 的话在这儿也不错，它支持 4K120 赫兹和 PS5 正好完美契合，这两个我觉得是比较舒服的，但是价格都在8000附近。市面上还有很多27英寸的、28英寸的或者32英寸的 4K144， 有2000多的，有1999的，从这些品牌的2000多到我刚才说的那个索尼电视或者 LG 的 C3， 价格差了2到3倍，我感觉差别还是很大的。如果是我的话，
我不会选择中间档，我会一步到位，或者一步尽可能的这两年到位到 LG 的 C2 或 C3， 现在叫 C3， 或者直接来一个索尼家的电视，这样更舒坦，就没有那么多的我要换成那个就好了，或者我要换成那个就好了，不要想别的了，用着舒服就行。